大家好啊！我一天到晚推荐这个墙内的兄弟姐妹啊，看一看网易的标题党哈，看一看网易新闻的标题新闻，经常会有一些个惊悚之言，但是我觉得很靠谱，也很有意思，也很吸引眼球，也很安慰人心。现在的人都是很懒的人呐，现在的人最流行的两种方式就是看短视频，是吧？短视频其实也就是标题党嘛。尤其是我们这个优管的短视频，它就1分钟，超过60秒马上就不能是短视频了。你60秒能说什么事儿呢？所以我们优管的这个叫什么数字沙皇们，老是给我推邮件说：“哎呀，你做这个短视频吧。”我做了几期，我觉得没什么意思，啥都没说啊。完了以后时间就到了，所以我还是做点稍微长点的视频吧。那第二个这个吸收信息的途径就是标题党嘛，标题新闻嘛。现在人是非常非常懒的，非常非常没有深度思考的。说我这几天呢，从上个星期开始啊，我每天上午的9点，我都会放一些深度的文章。这些文章都是我过去10年写的啊，估计要放好久才能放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啊，我就纯粹是自嗨，自己喜欢，也没几个人看，但是也有人听进去啊。希望大家能够每天早上的9点钟，北京时间的9点钟能够听一嘴。还是说了点东西的啊！我自己读的时候，真的有点闭主自珍的感觉，还是挺眼热的，真的挺眼热的。人呐，总归要思考一下的呗，是不是？苏格拉底老师早就说了，未经审视的人生就不值得读过嘛。我们现在太懒了，是不是？但是有的时候你没办法的事情啊，没办法的事情。现在的互联网时代啊，我一直就说过的，人他不是变得越来越聪明，而是变得越来越愚蠢，因为太快了，太热闹了。所有的智慧都与安静有关，所有的智慧都与思考有关。现在的人都不思考的，哎呀，没办法啊，这是一点题外话。今天我主要跟大家讲说，这个网易新闻又搞了一标题，这个标题党挺有意思的啊，说这个要出大事了啊，各位兄弟姐妹要出大事了啊，等待大事发生，是吧？看一看啊。走一走，瞧一瞧，说就一句话，等待大事发生。有什么大事儿呢？我的个去呀！然后我也是云里雾里的啊，不知道几个意思。然后我就问了几个兄弟们，人在墙内的啊，他们说这个等待大事发生，并非空穴来风，并不见得就是标题党啊。虽然只有6个字儿，但是背后的故事特别的凶险，特别的热闹，特别的值得观察，特别的值得八卦，是吧？是讲什么呢？说现在这个包子迪啊，他并没有搞定军方，没搞定。因为大家都知道，上一任的军委主席有2个人嘛，一个是现在还在连任的张又侠，这是被细包子收买的，因为他也算是半个红二代，是不是？还有一个人呢，是一个职业军人，他并不是红二代啊，是许其亮。那张又侠以前是老姜提起来的人，说许其亮呢是胡锦涛提起来的人。说张又侠的家里呢和这个细包子的家原来有一点交集的啊，算是旧识，是吧？是吧？但是呢，许其亮不是，所以那个时候他们俩啊，许其亮和张又侠是同一年生的，应该说要么就2个人都连任，要么呢就是2个人都退休，是吧？因为都到点了嘛，都70多了嘛。结果张又侠连任了，许其亮呢就退休了。但是许其亮在军中的影响力，许其亮的这个军委主席的排名是排第1的，张又侠是排第2的。所以许其亮才是正儿八经的军委，很长一段时间都是军委的当家的人啊。除了这个军委主席细包子以外啊，接下来的说话算数的是许其亮。结果许其亮就下去了呗，那就意味着许其亮的势力还没有被打散呗。现在细包子为什么这么的完全是不顾常识的啊？把军队的人都收拾光了，你想想吧，你用屁眼想想，你把所有的军人都抓进去了，谁来帮你打仗呢？谁来帮你捍卫你的政权呢？那只有一个解释呗，如果不把他们搞下去，
习包子的军委主席、国家主席、党的总书记的职位不保，农艺不保，必须要干下去。所以说，等待大事发生是什么呢？就说是这个前军委副主席许其亮前天晚上被这个习包子的人嘛，从家里面就直接就带走了，就给抓进去了，是吧？哎呦，这个事儿就大了这个事儿就大了去了。因为许其亮和这个胡锦涛他们是一伙的。胡锦涛被习包子当众架走，胡锦涛这个最花了一生的时间来栽培的政治接班人李克强突然只有68岁就死掉了。这些个事情呢，肯定是有后续影响的，是没完的。所以习包子坐在家里呢，估计是坐立不安，是吧？在想到底谁对他有影响，估计最后就把这个矛头就对准了这个退休的老头子许其亮那许其亮这个人到底有没有可能跟包子弟干呢？我个人认为共产党里面就没有这样的好汉。他已经没有这样的这个铁肩担道义这样的英雄好汉了。说过去的人我说过无数次嘛，就过去的人他都是好汉。比如说我们以前听说一些个段子比如荆轲刺秦王，是不是？那荆轲就是个好汉，是吧？人都是要死的，是吧？与其苟且的活着，还不如轰轰烈烈的死去，是吧？青史留名。这是人类社会长期以来都是有英雄主义的情节的，好汉情节，是吧？你看那个《水浒》里面都是一些土匪打家劫舍的，都不是一个东西，但是每个人都有一个好汉情节。而好汉情节这个东西，他又给自己赋予了一个正义的色彩。所以《水浒传》里面的那帮土匪都挂的牌子就是提天行道。你看没？他也不知道道是什么东西中国文化都这样，他从来不深思的。所以我为什么老是写文章呢？就这些个基础性的东西，你提天行道，你道是什么呢？是吧？道是大碗喝酒，大块吃肉，然后一夜酒肆郎嘛，搞女人嘛，你没有说法的，是吧？包括孔子的说法也是邦无道，是吧？成佛佛于海，就是国家如果没有道了，天道不在了，那我就跑路呗，是吧？那我就润呗，就这个意思呗，是不是？所以我成为了这个自由世界的公民，我给我的最好的朋友说了我的这个动人的消息，他说好祝贺你小何兄，是吧？邦无道，是吧？成佛佛于海，就说了这么一句话。我当时心里在想，哎呀，我们都是这么来的。什么叫道呢？是不是？邦无道，这个道是什么呢？没有人去追问，他就这样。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命题没有搞，没有把它展开，所以我们现在就只能大家都不知道什么叫道，然后就每个人都认为自己是道的化身，然后就开始互相伤害。你说这个，所以我认为这个，当你这个道不确定的时候，你所有的勇敢的行为都是不成立的，因为你根本就不明确你自己到底想要什么，你一定抓住一个最短期的东西。那许其亮这样的一个人，你说他会为胡锦涛会拼命吗？你说他会为李克强会拼命吗？我觉得不大可能，因为他们这些人他就根本没有什么道不道，没有什么使命，没有什么英雄情节，他就是过个日子。但是呢，有一种情况是排斥在外的就是如果说你习包子把这些人逼得太狠了，你逼得他们没有路子退了，所有人都不得好死的时候，也许有人终于忍不住了。这时候忍不住，他也是因为基于一个短期的目标，就老子日子过不下去了，我再不反抗的话，我他妈的就是尸骨无存，家破人亡，是吧？所以他们说习包子每一个像习包子这样的君王，最后都是因为一个原因而引起的这个叫垮台，就是他谁都不信，他谁都怀疑，谁都想整一把，最后的结果就导致所有人都活不下去。所有人活不下去的时候，终于有那么一两个人跳出来跟你干。所以他们说习包子这两天最大的这个败笔就是把这个前军委副主席许其亮给抓走了你抓他干嘛呢？我觉得很奇怪，是不是？许其亮绝对不可能是为了胡锦涛，为了李克强然后去造反，不大可能的。但是习包子他不这么想所以这就可以解释为什么习包子把整个军队的盘子都给他翻过来了。
是不是？然后他不管这个国家这个军队到底有没有战斗力，不管这个什么什么这些人到底以后的日子怎么过，他就把他给彻底翻过来。其实你完全可以再给他们一点好处，把他们收买掉。所以我是搞不懂的啊，搞不懂共产党、细胞子他们怎么想的。你看他们在国际上，他要花大钱去搞南京黄，去收买他们。是不是？但为什么在国内他就动不动就抓这么多人呢？他也可以收买的好不好？只有一个原因，就是细胞子他作为自己是个红二代，他看这些个狗腿子，这些个太监，他就啥也不是。我他妈还收买你，我一掌拍死你，屁都不是。他有一种这个与生俱来的这个种族歧视。有一种与生俱来的一个身份的傲慢，他觉得你许其亮也好，你蔡奇也好，你李强也好，你李克强也好，包括你胡锦涛也好，你就是一屌丝，你就是一草根，你啥也不是，是吧？我想抓你就抓你，你能把我怎么地？但是你这种情况多了以后就麻烦了。他们北京反局这已经说，至少目前啊，他们有些红二代的一些草根派做过调查的，至少现在有一半的军官心里有不满。这个不满情绪啊，慢慢的积累，有一天终要爆发的，是不是？一半以上的军人可能会造反，就差一声号令。现在军队里面没有一声号令，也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他现在把许其亮也抓了。他担心许其亮是不是突然振臂一呼，是不是喊一嘴，然后就把细胞子掀翻了。所以所谓的这个网易新闻再次放风声啊，说等待大事发生。说的是现在的军队里面的确有一种这个巨大的这个不满的浪潮在积累，是吧？蓄势待发，就差一个人振臂一呼，直接就掀翻细胞子的农艺，把细胞子和彭丽媛开了个几百枪把他给灭了，是不是？所以经常有人在那翻这个齐奥塞斯库当时是怎么死的嘛？那军人把他搞死的呀，是不是？几个普通的军人对着齐奥塞斯库突就把这个秃了呀，就这么一个意思。这就是所谓的这个网易新闻说等待大事发生。哦，原来是许其亮被细胞子抓了。细胞子，我觉着啊，以我的这点小见识，我觉得细胞子真的是疯了。谢谢。